一发对我在西。先生请示，那便是去不得的。却是为何？这里是一个蔡相国的夫人和英英小姐。蔡相国家眷为何不是官员前来包察局势？先生有所不知，只因相国去世，夫人小姐无聊邻居，为转不灵元君，路上不易，果然是寄居之中啊！原来是此啊！夫人便是世家年君，什么人都不能进去的。张先生，请。好，请。小姐看了就呢。蔡夫女眷来了，遇上了多有不便，这怎么好？这怎么好？张先生，张先生，多一读，多一读吧。哎呀，小姐快来！哎呀，小姐，这里万字桥好不有趣，快来呀！只听得哩哩声，花为转，梦断剑500年，风流人缘。师傅，方才这位可是蔡家英英小姐？正蔡家英英小姐。那小娘子呢？那小姐身边是女红娘。张先生，我师傅就要回来，请先生方丈来茶。小师傅请先行一步，小生随后便到。此先生就来。啊，
哎呀，妙啊！你称你心称风眠，彩地下天凌云边，玉女挽袖显面殿，引导关山恰开颜，酒有子教有缘，是谁人在晚风前，用资本见过了万千，是这么美人儿寄人间，我眼花缭乱看那夜，魂灵儿飞去百望宫殿，才想到这里，女神仙。
我们这两子去好不好？是的。小姐，我们回去吧。他去了。有点神仙归东天，此地空余杨柳烟。唉，门也了梨花深院，本将好日今天。恨天不与生方圆，真经得我一马心愿。只当他迎去秋风那一转。今番事哦，应把这头过相思病送张先生，张先生，小师傅。我师傅已经回来，请先生方丈待茶。好，小师傅，请。请。啊，小师傅慢些。哦，原来是红娘子。红娘子有什么事吗？奉了老夫人之命，当庭这集，不知长老可在方丈？我师傅正在方丈。是只有劳小师傅领路。哦，我正要陪这位先生前去见长老呢。张先生，请。这位小娘子去当庭在即，小生同去不便，就请先引一步。是此稍备了。红娘子，在我来。小娘居此神端上，羡慕见官面儿金光。方才是乘风云里花间事，是今是但有家中几日郎。他年逾巧来往忙，聪明伶俐不欣赏。啥得多情小姐同团去，还需要引进粉儿小妹相。是了，小娘子去当庭再即回来，必定送此进宫，我不免在此等候于他，有无不可。哦，他来了。小娘子，小生这厢有礼了。先生万福。快问小娘子，该是因小
姐身边的侍女红娘姐么？我便是胡老东问。小生有句话，管什么？言之间不得乱发，一时人儿有理难吧？请说吧。这个小生心脏明公是君才，本官西路人士，年方23岁，正月17日之日健身，并不能娶妻。谁问你嘞？我又不是算命先生，要你的生辰八字无用啊！这位小娘子，你家英英小姐，她可啥出来走走嘛？出来便怎么样？夫人见草林冰上，自家眼睛较有方。谁算三尺童子辈，不早不晚谁中当？先生既非亲无故，无劳絮絮问多长。小娘子，必不言是空虚，多数人真苦把离你忘，从今修真无乱讲。宋金玉，你当问等人，不当问的就不要无问。你要是无问啊，被老夫审问之，你无一场，真是个书呆子。听说吧。你心中啥句老宣达，你不该领取为得当，今生啥不你做定得脸？难道我前世少了断人香？红娘啊，你年纪小，心气刚，为什么冷着冰上？哎呀，红娘啊，张郎杀去相为王，与小姐郎才女貌真相当。红娘啊，你不皱眉，我便不把小姐讲。红娘啊，你可知这相思的债儿最难偿？真被杀一万岁，尚须断他无千遍，到正罪上。是了，我不免小和尚接着伸手一接，早晚也好再见盈盈小姐。对，我就是这个主意，我就是这个主意呀。相公，相公，景东，相公，我到处找你都找不着，你到哪里去了嘛？景东，相公，天色不早为年方，帮君你何所想？搬到哪里？搬到庙堂。
只见听发冲所言，是英英小姐每晚必到花园烧香。其实今夜又把风情，他若来时，我定能宽过十分清楚。是啊，今日
好事，你倒是问了没有？我问过了，张老师正月十五是岁公子日，可以劳相国做好事。小姐，我想起呀，好笑的事来了。什么好笑的事？现在老夫生命我当庭这集的时候，碰见那个在家门口遇见的那个秀才，他对红娘深深一意，小娘子不是英英小姐身边的红娘子吗？有时小生心脏明公子君在本官西罗生子年方23岁，正月17日子时健身，万不曾去亲。哎呀，谁要你去问他嘞？哎呀，谁问他嘞？他往唤着小姐的名字时，上出来走走嘛，被红娘好好的抢不了一顿。红娘，你不强迫他也罢。我要是不强迫了他，不知道他还要说出什么话呢？红娘，你告诉老夫人没有？红娘还不曾告诉老夫人。这些小事不得老夫人说也罢。红娘理会的。小姐，一到中天，我们再拜一拜香吧。有贵妇言伤心事，心事深深一叹中。呀，小姐为何又此上谈？仔细想来，小姐自谈必有所供。我不免以月光花影为例，告人写诗一首，宽他伺候。有山永永夜，花影斜斜残，是我临好风，不见有众生。就有神灵，这神灵就是那个23岁为人娶妻的傻瓜呀！好亲心的事啊！小姐她演得好吗？兰桂三起梦，夫妻东方城，了得。小姐呀，我你
将忙听闭门声。官杯生要生举行，若今归路离空定，一马青云横登临。夫人，小姐，请为王安息去吧。长老，你也辛苦了。儿啊，谁为娘累？做完了吗？是啊。啊，小姐，你看到一夜都没有定过。哎呀，长老，你多做一可不好吗？张先生，天色已明，你也给为王歇歇，老身也要别过了。怎么天亮了？恩杀女人归去长，莫留片刻把我跑，有心真是无心好，多情恰为多情难。为何大惊小怪？就将就将生飞虎，算你无千人马，困死了师门。快快生生要抢财富，引引小姐，做呀这夫人！眼见大家紧闭师门，谁也不管与他打话，这怎么好？这怎么好啊？法聪，快去吩咐各私人等，让他们坚守师门。快去，快去！长老，去禀告老夫人，供上对策在时啊！好。哎，先生，你往哪里去呀？小僧略有晚辈，暂求高退。好。带我去禀老夫人知道。长老，这事先为我金谷玄天，骂死人啊！夫人，大事不好了！怎么样？今日我将是将生飞虎带领5000人马，将师门团团围住，口声声要怎么样？要将阴影手机走过压在夫人。夫人，可要报与小姐知道。母亲，母亲。
当无罪，当晚将此血雨测身。
谎话下去，还是人人有才能推得这边的。老身这主年倒背正面，将小玉他们听。老身真理我言真陈冰孩。何时人等听着？至今咋有人能推得这兵的？老夫人做主，情愿刀背仗脸，将小女盈盈与他为妻，与他为妻。俺来呀！无钱走进家里，还是非为无家人酒中难，散落几谁？不要动这的将儿把这病先生，莫非你有推病之计？正是，你那一介书生，怎能推得这病啊？哎，你莫小看我书生也。我是有条病毒，争乱就夫人，这位先生乃是老身的亲戚，他倒有推病之计。先生与我推病之计，方才听长老当众晓谕夫人之意，小生与何时生着，同在危难之中，故而原先推病之计。足见先生仁义，方才与长老言过，何时人等有谁能推得这病的？老身做主，念倒背正念，将小女盈盈与他为妻。夫人言此日善，小生义不容辞，此事但请宽心。长老，此日太太现在接送长老。哎呦，老身年迈无用，怎能推得这病啊？长老不必惊慌，去到钟楼之上小雨实声。就是夫人言道，道上功德圆满，小姐伤我在身。昨日松回所与将军，只怕与君不利，请将人马暂退一箭之地。3日之后功德圆满，小姐完了节目，方能送与将军。那3日之后呢？夫人不必着急，小生有一股有心动明确，号称白马将军，统领10万大军，镇守不还。小生与他有8拜之交，一封书去，就必到啊！哈哈哈哈哈！杀得把马将军进来，我做一个身废部。夫人，但请放心，请写休书过来。书嘛，早就修好了。啊，小姐，他管他不成，也真难为他了。此次多谢先生。
看我张公也有今日哦。张先生，你为什么看着地下的什么如雷之气红呀？娘子呀，小生卡中烧了一面金儿，故而借着时光，看看我的衣冠穿得是真不？原来是来为故意，分明是奉我算的。哎呀，红娘子呀，你看我这两鬓时候啊，你光里留我到苍蝇，算缕缕，算到了牙根。哎呀，红娘子呀，小生卡中捎了一份聘礼，正好去见老夫人。你米口有功去江南，2万功劳是红的。现是小姐心中十分深，总只为先生胸上有8笔。红娘，哎，张先生来了张先生来了，张先生快来。啊，夫人在上，张公欢迎。先生少礼，老身也有一拜。哎呀呀，小生真欢大。先生若非张先生，也有今日。我还家姓你，谢谢先生说话。今日2位相助，谁为报礼，聊表先生。王先生，莫言轻慢哦。十分此辈，借夫人洪福，事已过去，不必挂齿。张先生，请坐。红娘，哎，看酒来。是。张先生，请问饮此杯。张在此，不管事，张公欢迎。红娘，去你家小姐出来，与张先生迎礼。是。啊，小姐，老夫人叫你出来迎礼呢。哎呀，啥不是张继元他3岁多，3岁领能太在关过。小姐，不要说了，张生等久了。实在想比树场下话啥我，为求张生他老结束。小姐，你今天这样打扮，脸庞儿也显得翠南的漂亮。外边红娘细啰嗦，当着谁心开开小哦。姐，张生今天他见了你，心里不晓得要怎样快活你。红娘来到山，他望着相思，都为我。哎呀，不为你小姐，也为哪位？自己老夫人把你们生见了，我说那张生就是小姐你哟。红娘，难道山
外爷就要被救吗？母亲那你也不该把两番举动一番说，神仙把结真是路，中张路与比谁么？小姐不要走了，早上等去了。言儿王为师父莫转去过，小生跟你暂去高台。玲珑心烧脚婆，吓得我隐隐不知道。见过母亲。儿啊，罢了。张先生，请坐。小生理当是的，应该由夫人代受。到不得个恭敬，不受送命，请张先生上座。此次告诉了。儿啊，请先来。母亲。儿啊，快上前拜了儿的姑姑。这声线不对了，我娘变了卦了。宋金月，你俩就是同胞兄妹，一般情谊。这小事竟发黑定也。哎呀，此间他莫定开人生句，只见他不黑不动低头诉。真是个今日老婆婆，今日这妹妹背哥哥，我今儿的谁呀心儿苦，满口话儿难倾诉，我常转在夜幕，恰摆这一日做什么啊？红娘，真久嘞。儿啊，上仙与你姑姑把赞。儿啊，快上仙与你姑姑把赞呐。他既然咽不下这牛也经过，他起了最好是化作了内裤。张先生，请莫因此悲。小生了解。红娘见了悲伤。儿啊，啥不是你姑姑相聚，哪有你的亡命？你一定要敬你姑姑一杯呀！了金玉并衰身可难上去啊！母亲啊，你害了生命为路数。红娘，替你家小姐提敬一杯。小生方才说过，良在。哎呀，小姐，
这烦恼怎生得了？而今烦恼外遇空，怕的是居士两真内讧。我有心想把衷肠诉，怎奈母亲在旁边坐。张生啊，你不愿我明白，因我从此自差点两足。张先生，你我几位之情，事事可信，就请张先生来应慈悲。哼！see到他脸上笑呵呵，我知他来日山上，他必举动。他一封私信把这病破，他不想你愿想什么？谁见了电影，落空他。亲啊，你担心了虚名，你不了我。好不明白的梦，哎呀，弟弟。你家小姐是小生醉了，告辞。且慢，不恭。夫人更闲，小生有句话给什么？先生有话请讲。先生，沈飞虎为了寺院，边塞苍苍。夫人认识，不论何人能推得上病地，便将英英小姐与他为妻，是有这个话吗？有啊，当时是谁挺身而出？是张先生呐、是谁修下书信，请来帮马将军推却这病？先生有万民之恩，怎奈先想过这事人也？亲事，借病降危，既是小生所为，夫人理当谨守谏言，将英英小姐许于小生，为我可以兄妹相称啊！张先生，小女终身先想过这事，这是许了老身的内色人恨。现在他以书信到来时，先生想到他这类事，叫老身何以为得哟？夫人原来是这个之意。请问夫人，要是把马将军不来，沈飞虎公算无礼，请问小姐以是何得配领着人恨呢？这个张先生，如今我青年多疑，进不相存，愿你临平高门，稍为两便。夫人，小生当时挺身而出，岂为团动你的现在而已。哦，不，你太小了，我张公。张先生，张先生不必如此。哦，张先生，你我几位之情，就请先生你的心想一遍，系统报的红娘。张先生醉了，快送张先生到书房安歇吧。明日别与华生。
也不就好嘛？哎呀，红娘姐啊，我喝什么酒嘞？小生是见小姐之儿，非亲王差，谁搞不得别人，却瞒不过你呀。先生那封书信本不周到，这是你家夫人堂堂一品太君，今后女人轻许婚姻。红娘姐啊，这不仅你我二人听见，两人素不胜说，上有天，下有地，不天不杀，都听见的呀。哎，是请你家夫人忽然变卦，真叫小生斤斤计较，更无别路。我就在你红娘姐跟前，成功事情了吧？先这么慌。夫人有言在先，事情反悔了。我说先生听了生气，就是我红娘听了也是为先生不平。红娘姐既有不平之意，何以教我啊？实对你说，今日之事都是夫人做主，小姐未必一般心思。一般对红娘想过法儿，是你与小姐一同行诉。说到红娘姐如此，小生生死哎呀，大先生。最上心神春酒，两小团圆四听经。实际我与张生约定，他在西厢有下丹经，我与小姐嘛到花园上香。怎么我进到花园，他还不上来呀？令我唤他一声：“啊，小姐，快来！”小姐，今夜月色多好啊！月儿那月一出来，这身呐，望晴空，冰冷乍有。相见风霜残红，美女心横断太空，那对暖月天照顾酒。小姐，今夜月来，明日他要去赴你。我一
天机刀枪把上谁用？他不要给啥可怜空，他不身高啊把风雨弄，他像是儿女的女在小场中。他是一穷恨比穷，独自为娇暖之风谁自用？他却离中我一同，分明是把老飞眼过西东，关外一秋，船上一只引千古，
想话事有神仙，定是小姐，待我再试探一圈。哎，现在司马相是盛大内巧，名曰凤九王。小生怎管势必相似，这是小姐你呀！啊，做文君有时务必得上你哟。如今我将此却谈来。听了不觉泪下。哎，夫人忘恩负义，还则罢了，这是小姐你呀，你却不该说谎哦。哎呀，张生啊，张生，这是你错冤了我啊！恨死娘，他变了寡女啊，好是成空。真要害我忘恩负义，将你欺弄。回望你无日无夜叫女工，岂用得我女儿家求暖风。母亲啊，你口不应心弄神痛，哪管人将儿真送，终极到恨将儿割断了云山，千万重离高堂美梦中。小姐，什么乱风，什么神通，什么高堂，什么梦中，被老夫人知道，那完得了。这小女子真吓了我一跳。小姐不用害怕，红娘子与你这啥的呀？完毕。红娘，事已就了，回房去吧。啊，小姐，张生要醉了，你知道吗？多醉。啊，红娘，这是真的吗？是算是真的了。哎呀，红娘，你快去对他说，叫他再吃几天。小姐不用客气，红娘这个就去。回房去吧。啊。哎呀，小姐啊，小姐，你多留一刻不好吗？哎呀，红娘子呀，你今夜便与小生为娃不好吗？张先生。哎呀，红娘子呀，小姐她也在听见讲了些什么呀？哎呀，张先生，你却像是担得了，他只因杀气心天大，曾在风
岂有见面之喜啊！红娘子，我这里有个见帖，快让红娘子给予小姐。哎呀，这个我可不管，要是小姐她一下子闹了事，红娘，这是谁的言语？谁叫你去哪里的？你这个小女子尽管是此无疑，是重要资料告诉老夫人，她不要把我当个官司。小姐她绝不会是此，这个红娘子，你不可与我带去吧？也罢，这名字多为是谁吧？首先红娘子啊！我是穿着你的谁文谁来的马很久在家卖弄家事，真是把我红娘来伤刺。我虽是女儿家有志气，难道是叛徒你谁不谁到此？哎呀，红娘子，小生说错话了，说错话了。你是谁？可怜我这个傻小子，舍不得为与你小法子。红娘子，哎呀，红娘子呀，你就可怜我这个傻小子吧！这点才是。哎，张先生，这上面是些什么呀？红娘子哟，先贤几句还文句，二贤无言把句子，一人一风动心思，三贤鸳鸯神相思。红娘子呀，我这个剑条非同小可，我的红娘子呀，你要替我小心谁哟？拿过来吧。万将发怒，万将发怒，这张纸免得你黑相思。多谢红娘子，多谢红娘子，多谢红娘子哟！张生将这件帖再三交托给我，这是叫我怎样去教育小姐哩？小姐，怎么睡了？你晚上床上做什么呀？小姐，你晚不曾梳洗呀？夜来不甚好睡，甚至困倦难得梳洗。小姐，你用过点心没有？尚未。是指小姐梳洗，连红娘倒是想拿点心去。红娘，老夫人在做什么？老夫人在叫花郎读书呢。红娘，这半天不见你的影儿，你到哪里去了？我到西厢去嘞。红娘小姐梳洗吧，连红娘倒是想拿点心去。红娘。我哪
心情苏醒。你听见别凄凉，女儿的心思，小长恨生死卷，是非永世。难得的是你身上叹息，情分心万心思。眼中真为张颜子，家园内谁对相思，定是红娘的长衫子，叫谁太傻的心思。这事件儿定是他叫红娘拉来的。哎呀，众生啊，众生，你也太大年龄啊！长生多情，几次世间，我曾负他一心，有空被人之下，杀不过他，哎呀，一家人给谁不惜相思恨转天，满把了尽我。若是一梦尘，芳心而已多。此情不可为，须臾何须忘？莫非月华明，千年花影锁，千年花影锁。红娘，哎，过来！哎呀，这生气不得了！过来呀！红娘，我来问你，这东西是哪里来的？谁管拿这件天儿来戏弄于我？我什么时候见过这样的东西的？我要告诉老夫人去，不打向你的下半谁来？小姐，小姐，小姐叫我去管他，他在
叫我带来的，小姐不叫我去看他，我会向他讨来吗？再说红娘也不识字，知道上面是些什么呀？好，小姐不用闹，带红娘到老夫人跟前，出水去。红娘，你到老夫人跟前，出水哪一个啊？出水张生啊！哎呀，罢了呀，我是对着你玩的呀。哼，要是被老夫人知道，怕不要当着我的下不？老夫人管你是有我替你说话，不妨是的呀。小姐一会儿要告诉老夫人，当下我的下半子，一会儿倒要听我说话了。红娘，你心内说话越发不知轻松了，我都是被小姐闹糊涂了。红娘，过去的事啊，就不要再去提他了。红娘，我还不是问你，今朝你到西厢去，那张生究竟什么样了？我不是。哎呀，你快说呀！不是。哎呀，好姐姐，你快说呀！哎呀，小姐，那张生是个真难看，不是茶饭。请过太医与他看看之恩啊！你当他生的什么病嘞？他只是说一口把家计怕，因此才比情与往常。谁要将性命的半些，是非交集就苦尽那。胡言乱语，下次休再向我来的。幸亏你的再问，早被旁人听见，这什么话呢？哎呀，小姐，是你叫我去看他。我叫你去看他，这是兄妹之情，也无别人呀。小姐，那张生愿意与小姐做兄妹吗？要不是老夫人需要有啦，人家管这样想，管这样讲嘛。谁是我家亏负了他，他也不该如此。哎，罢了，待我写封请帖儿，委见了他，也是事了啊。哎呀，小姐，你这是写什么嘞？你这样不要害了他嘛。红娘，你不知道，我啥不写信委见了他，也还不知道要闹出什么事。哎呀，小姐，你这是无辜哦。红娘，你却对他说，小姐叫你去看他，这是兄妹之情，叫他再也不要胡思乱想了。有这番定要告诉老夫人知道，红娘就是念你，也脱不了关系。拿去，我不拿去，快拿去，我不去。你这小女子好没有分晓。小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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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小姐呀，小姐，你这个心儿往哪里使？红娘有长官担着风险，这圣洁话语巧言，
传书的剑。我要是不去吧，有什么会熬他？哎呀，这是张生，我在等着我的委婉呢。嗨，总是红娘不是，只好到书房走走去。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红娘子呀，事情怎么样了？唉，不要杀了，不及时了，不及时了，小姐老了。哎，小姐这样会恼呢？一定是你红娘子不肯用心啊！是我不肯用心。哎呀，张先生，天色都让你那个剑帖儿写得好哦，只愿你先生名节，真是我红娘为马，这不愧小姐所相恋，今朝先生就发了。从今日相面早，见面来，劝先生早进宫，就来身上。哎呀，红娘子呀！哎呀，张先生，再也不要送出你的背负了啊！怕小姐唤我要回去呀。红娘子，你不能走，你要是走了，小生还有谁替我出主意呢？张先生，我管不了你的事。哎呀，红娘子，你不能走，红娘子。你不能走，红娘子，你不能走！哎呀，红娘子呀，你不能走啊！哎呀，张先生，为了你那个剑帖儿，小姐在茶档蚊子打过了，你还来算我？为了你恩情美满，仙仙儿必有摧残。哎呀，红娘子呀！你总要替我想个法儿才是啊！小生这条性命就栽在你红娘子身上了。哎呀，红娘子呀，你要救救我的命啊！张先生，经不起的电话儿多色啦，好叫我足于做人呐！哎，我这里他分析是什么？小姐违心在此，那你自己拿去看吧。那你哎呀，红娘子，我是唏嘘，我是唏嘘啊！红娘子呀，现在既有书信到来，你何不早说？小生理当接待，接待不及，请小姐死罪。哎呀，张先生，你这是怎么了？红娘子呀，小姐闹我都是假的，假的？你可知这书中之意？书中之意哟！这书中之意怎么样？书中要我今夜到花园一回。哼，我才不信。信不信哪有你呀？啊，张先生，这上面是些怎么样啊？这上面内无言四句，对曰：西厢下，迎风无半开，
家乡话音动哦，你是肉人来。哎呀，张先生，你不要念了，快解语我听吧。好，等我解语你听。待月细想想，小姐让我一上便去。要是今夜没有月亮呢？哎呀，红娘子呀，此乃私意，此乃私意哦。迎风无半开，小姐在开门等我呢。开门，家乡花影动，小姐要我跳过墙去。跳下。哎，你是肉人来，就是小生我来也。哈哈哈哈哈哈哈！张先生，整故是这样解？不是这样解，那么红娘子，你是该怎样解呢？哎呀，张先生，整故是这样解的吗？小生乃是才书面的所讲，这四句诗难道还会解错了吗？小姐呀，小姐，连我红娘都满苦了。几声尖酸诉的满苦语，好小姐心底儿怎样要做？看几时记了这细眉窝。哎呀，红娘子呀，小生乃是读书之人，怎么能挑墙呢？挑通江与红娘两不相关，挑也有你，不挑也有你，你们的事我都不管。哎，红娘子，红娘子，哎，红娘子！小姐呀，小姐，我看你今夜是我瞒得过我红娘哦。哼！今晚之日，好不叫人高兴，好不叫人高兴哦！这是小姐叫我挑下，哎，小姐叫我挑下，我是非挑不可，我是非挑不可，非挑不可。
冷眼旁观，且看他。红娘，你去做什么？我好像听见外面有人请我们说话，我快去。红娘子，他来了没有啊？小姐倒是来了，我来问你，真姑是小姐，她约你来的吗？小生乃是才私密的说，放心，臣妾，她在那边站着你，去吧。哎，你不要冲出门去，怕小姐疑心，送我来打你的。哎，小姐不是叫你跳响吗？跳吧。哎，红娘子，哎呀，红娘子，跳吧，跳吧。哎呀。小姐，我出门内外多宽顾了，连个3银子都没有。没有吗？红娘真是真奇怪，莫非在我机关间？被母亲知道真生害。哎呀，小姐，是我啊！张三，是你呀！哎呀，张三，你来做什么？小生是负了小姐的大招，是雅儿来的呀。哎呀，张三，红娘她在这里呢。小姐放心，红娘子，我刚才在局门口已经遇见过了。我说红娘已明白。哎呀，张三。红娘她要来的呀！哎呀，你快走吧，小姐，你快走吧！哎呀，你快走吧，你快走吧！哎呀，红娘，红娘，红娘！哎呀，小姐，你做什么呀？红娘，方才我好端端的在这里烧香，忽然有个贼跳过墙来，你快点与我把他带了出去。花园里为有谁？带红娘快去。哎呀，这在哪里呀？哎呀，这在哪里呀？小姐，我在花园里哪里会有谁？原来是个傻人。不要胡说，这难道还有生的说的吗？你也认识的呀？谁呀？张生啊！不管张生你生，快点让我把他带了出去。带到哪里去？带到老夫人那里去。带到老夫人那里去，不要为了他的名声。小姐，带红娘来替你私奔吧。张生，过来，过来呀！跪下！哎呀，跪下！张生，我来问你，是谁叫你跳过这样来？跳过这样来做什么？哎呀，你快这样，你快这样！张生，小娘子番花莫花，要对你十分重赏我。真是你才有海洋生，才知你杀大天来大，黑夜里藏进人家，不当你姐，定当你杀来拿。张生，你记得孔门之术，必得周公之礼。是谁叫你跳过这样来？跳过这样来又做什么？哎呀，你是呀，你还与他多讲些什么？还不与我把他带了出去？
小姐，看在红娘份上，就饶了他吧。看在你的份上，先生大恩，早晚必报。如今继承兄妹受一生此喜，稍被老夫人知道，先生何以是爱？尽看在红娘份上，就饶了他吧。少过你这一招，下次不可。起来，快起来呀！秀爷，好一个才子我的儒家，这下子总该死心塌地了吧？什么长啸一刻千金家，正为这万苍红树10年光。哎呀，张先生，你怎么了？张先生，我陪你去书房吧。说张生病重，青苗太医与他调治，想是他定是为了新年花园之事一起生病。哎呀，张生啊，张生，你这样一个聪明的生儿，难道还不知道有的心思？
本身想出去与山一位。我看你长子回去了，想必是也不大好人，给我把贝儿心里想想的，你得这一位吧。让你算我做什么嘞？只要我一步踩归门，你便想女儿不你生。小姐，这不关红娘的事，都是老夫人叫我这样子你的呀。把母亲举光得紧，小妹相不是对情。小姐，你不要冤屈我红娘，红娘是记得你的心思的。啊，小姐，张生这边又发离来了。怎么？他已经睡眠不进，只剩下一口气了。哎呀，红娘，小姐，没什么。金陵啊，是金陵人啊，万岁有谁帮？家家的。去送与张生吧。哎呀，小姐，你误会了，你欺负我红娘不要紧，那张生是再也经不起哄的了。红娘，这一房儿针对他的真爱呢，快拿去！不拿去。哎呀，好在这吃饭去不红的，快拿去！我不去。拿去！红娘。哎呀，老夫人来。拜见母亲。儿啊，罢了。老夫人请坐。红娘，命你去通望张先生，你去了没有？红娘，我不认请你。那你快去吧。啊，快去呀！啊。女儿，儿啊，母亲，为娘在欢迎你。是。张先生曾救过我和家性命，如今他病在客中，我母女啥不去问问于他，岂不被旁人带来？母亲说的就是。唉。自从你弟弟去世，我一家三口孤孤单单，寄居不动，也难怪女儿心中委屈。如今只怕你让恩哥哥早日到来，一来可以见我母女夫临外转北陵援军，那二来嘛，也好让你们早日成亲。一失了相公，这是自愿呐！唉，这真是一举两边，也了却了为娘一桩心事。儿在想什么？女儿并未想什么。我儿一向孝顺，世人家的为娘。自已有，女儿你为的。
看天色不早，为娘也要为王送进去了。我儿早些安歇吧。女儿送母亲。唉，这正是自度情伤中，爱恋不觉深浓。本苍天女儿护不幸，把事送来不称心。母亲啊，你将生的遗恩山督做娘，愿谁要真你女儿不辞也不曾强生你翻云覆雨。想张生为张生写什么闺中训，想张生为张生写什么情大名，既相思为救他风流名，为此心也了求之名，安心。哎呀，这写得到底可这么凄厉？不是陈红娘回来再做个商议吧？好小姐呀，放开的真奇妙，原来他自古为妻红娘家，他那里只领悟把相思了。见了我，犹豫如从凡世上。小姐，我回来了。红娘，我甚至劝娘，你我谁说我吧？我要谁去了？小姐，你在想了什么事起来呀？傻丫头，谁想了嘛？只算是骗娘在起来呀。小姐，那你正好这样，你在想了怎么发放那人？什么那人？好，那你去写吧。哎呀，小姐，小姐，你真是无辜哦！你把苦出身苦作动，把我红娘唱起哄，你不该辜负红娘心一片，你不该几次三番弄阵痛。小姐呀，你是因为恼，因为愁，因为欢，因为空。那张生是一般
相思，一波儿恨，一波儿痴迷，一波儿疯。你明明嫁了张君贼，为什么警方将他一落空？哎呀，好姐姐，啊小姐呀，你莫怕须莫惊恐，我保管你风不吹，草不动，全部必成吉中。凡事都与红娘在，怕什么西厢更发送？啊，小姐，怕什么虚伪？死了红娘，有没有第二个人知道？哎，小姐，给红娘你请你梳洗梳洗吧。两只眼睛，什么都不用管了，有红娘送你去。谁叫你开业放的，没有法子呀，去吧。我家小姐谁是吃得到这两条腿却是软的，是吧？
可怜面似红，吓得泪。喂，满子，什么事？老夫人唤我不是。母亲知道你每一辈小姐到花园里烧香，如今正要问你。哎呀，莫非老夫人有什么西厢之事？他要是拷问起我来，又叫我怎样回答？红娘，红娘啊，红娘，你暂且不要害怕，进去见了再说。红娘拜见老夫人。小贱人万不与我跪下！母亲怎么了？我要你赶快去家法来。老夫人好端端的，为什么要跪呀？下去。红娘，你自在吗？红娘不知在。小贱人万事不知在，谁叫你夜不三更往我小姐到花园里去？哎呀，红娘不曾去呀。不曾去。红娘是有不惯其心，谁见来？管他见来，我命你白小姐迎见所谁？再叫你迎着他无言观在，夸奖他万语来，万事贤虚，免得我同家法你小命难留。你这当是一个小贱人！哎呦，夫人不要算了贵事，红娘你身。我讲。红娘那是与小姐怎么样？也说是定了真心。定了真心做什么？我与小姐将去，也将去什么？他是姑姑病已久，要到西厢去问候。你们去了没有？去了。不懂我的念女，你们去问候什么？问候嘛就是问候，有什么好说的呢？你们去问候，那张生说些什么？他是夫人将儿当作谁？今叫小生在半道上西边雨。这以后你这以后的事嘛，以后再说吧。小贱人万不快生。她是红娘，你现在现在哪还有小姐你？叫小姐全起落啊！行，你个死丫头，她一个女儿家夜半三更，你叫她来做什么？来做什么？也不晓得叫她落后做什么呀？以后你哎呀，事情到了这里么许完了，哪有这么许多的以后呀？快生！
相守，大把虽是你且把谁？此事已经多久了？多久了？哎呀，夫人啊，红娘夫人把十余句语来早已心已凉相投。亲手拿到官府去，夫人你要高兴，告长生，这是怨不得长生，谢冤那个不是小的钱，也怨不得小姐。都是你这个死丫头，一生这个，哎呀，老夫人，这就是你家之情，哪里怨得上我红娘我？事到怨谁嘞？这都怨，怨哪个？这都怨你老夫人。怨我？夫人才是高到官府，夫人身上现有三股，不是？我倒还有三个不是。我问你，这一夫人啊，当日君会普就是你曾面对300生中许婚事，把马将军称为吉贤，张生一封诗，好姻缘本以前配听，你恰是一元报的为人师。夫人啊，这道宫廷的布置，念儿无心，举难辞。那儿女，此妇儿有方妇儿，预留长生在西相思，谁是这冤女狂妇两的变？问一故事，家不言，你与不是？这三对道有事分公事，谁家的千金完了事？到那时夫人终于莲花生，你又无以为得哩？岂不是送了相国的家生？一笑生死，凡事都要三思而行，不可操持。此事难道罢了不成？哎呀，事情到了这个地步嘛，只怕罢也由不得你老夫人，不怕也由不得你老夫人哦。那以你之见呢？哎呀，老夫人，红娘归去了。小贱人起来神，多谢老夫人。老夫人，以红娘之见，倒不如杀起小姑趁机背事，把小姐许配长生，不就完了吗？这丫头言道
了难。我则将殷殷许了张君瑞，他把一赠与我家盼，我则将张生送官去就办。为的是相国门楣宋日山，倒不是全将殷殷许张生，是他国民居安山。红娘，去请你家小姐来。方才老夫人她拷问了我本身，她那个光儿这是得流水的在同样身上当转呢。哎呀，红娘，真是委屈你了。没有什么，都被我说过去了。啊，小姐，老夫人要把你许配张生了，你快去吧。哎呀，事到如今，叫我怎么好意思去见母亲呢？哎呀，小姐，你有理了。是在娘的身边，有什么不好意思的你？快去吧。见过母亲，你母亲，我的孩，你被人欺，被人欺哦！这都是我的孽障，我有孽障谁来哟？红娘，去把那个金身与我还来。还哪个啊？张生。哦，啊，张先生，快来！红娘子，管是小姐她还我吗？哟，你到底往好的地方想？告诉你吧，西厢死不了，老夫人还你你。小人惶恐，红娘子，你听我多。事情大了，做给不了，快来吧。事情，我怎么好意思去见老夫人呢？你快！现在挑粮的担子又有多大，事情的担子又有多小。告诉你吧，老夫人要把小姐许配你了，叫你去见丈母娘去。真的？哎呀，谁哄你嘞？快来！见过老夫人。好一个保养秀才！我好意留你记着谁想，你今这次这等非礼之事，本当送你到关。有空什么了相国家生，奶奶儿子又将一言许你为妻。见过岳母，慢！但有一件，我家38招不宜女婿，明日你与我上京赴试，得官回来与我儿成亲，舍不得
话，休要再见我母女。红娘，吩咐准备错轿，备得酒宴，明日设立人定与张先生见迎。儿啊，再为娘进去。老身此番送你上京赴死，愿你得官回来与我儿成亲。上不得官，要知道我家30不早，不宜女婿。长孙，你见我水中喝了这一杯吧。红娘，吩咐讨错时候，请张先生上马。是，我与小姐先回去了。母亲，天色不早，你们分别起居，不要误了他的迎程。为娘在车上等你。
去。此一去，快马去封死凋零，算是谁抱起金体，皇城夜的面一照，身上娇气了子，你嗅到一层雨也无潇潇，我在你情话也心并须记，你恰许金榜无名死不归呀。金玉之夜我打金金，得官回来永有情，不得官回来被放你。红娘，此后不早，叫小姐等搓吧。张生，你先上马，你先等，你先上马，你先等着，你先上马。儿啊，此事一事，快等搓吧。小姐，老夫人叫你等错。江边曾见烦恼天兄
子。